缅甸大地震死伤惨重，其中有一个对台湾去到缅甸姓林的负责人，掉伫曼德勒倒去的旅馆内底。经过几若天的找找，最后一组搜救团队伫现场已经确保生命现象，所以规个救援行动嘛已经结束。缅甸二倍发生强烈地震了，伫正阳曼德勒的长城饭店倒来，其中姓林的大兄，迄人阵徛伫咧门边有走出来，掩故伊的牵手被缀伫咧内边几落工啊。经过最后一组搜救队侦测，现场无生命现象，救援行动结束。最后一队，他们说他们的设备是最先进的，他们也爬到里面去的，没有测到那个有生还的契机了，所以他们要赶着去别的地方有生还奇迹的地方去救援。高校守伫咧现场，希望会当有奇迹出现。不过即马正天气正热，搁遮尔侪尸体，气味正歹皮。他们也有发现里面还有很多尸体，但是因为现在是没有办法进去。我们在现场已经受不了了，因为全部都是尸体臭到，大家都受不了啊！但是也没有办法离开，因为一直要在那边守，从中午到晚上。现在已经没有搜救团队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回去了。对台湾来的姓林的翁仔某退休了做公益，伫缅甸成立基金会7年外，无想到讲拄着强烈地震，牵手不幸死亡。林先生讲，若找到尸体，会先伫当地火化，再甲牵手带回来台湾。因为我这边人生地不熟，很希望呢，我的恋人，我能够把骨灰呢送回台湾。我也希望代表处能够帮忙。缅甸拄着8年才会拄着一遍的强烈地震，死伤的人数一直还佫直咧增加。黄金救援时间72点钟已经过去，当地搜救行动又直咧继续，救援人员到其他可能还佫人活着的所在，希望会当救出更较侪性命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